各位大家好，我是桑普。9月6号是一个是大家奋起抗争的一日，也是很多很多人被捕的一日。这件事呢在过去一年多以来呢很多时候都会发生。很多人就说呢，自从6月30号港版国安法之后呢，香港人人心已死。自从七一游行之后呢，香港人都是挨打的状态。但是9月6号完全讲俾世界知，我哋冇放弃过，香港人系冇放弃过。我喺台湾，唔喺香港，其实系一定嘅负罪感喺个地方，系不讳言咁同大家讲呢一点。但我可以讲俾大家知，我好多好多嘅朋友，好多好多嘅同道人，都继续喺香港奋斗，而我更加唔可以停下脚步，更加要喺台湾度积极咁样做一啲嘢。先讲9月6号这方面的事。9月6号呢，原定是香港立法会选举的一日。每四年一届，就好像奥林匹克运动会一样，每个人的任期只得四年。2020年9月之后呢，所有的立法会议员的任期是已经 expire 的。但因为人大的一个决定，人大常委会的一个决定，导致到原有的议员呢是留任一年。这一年是完全是在基本法之外僭建出来的一年，衍生到所谓的去留之争。有些传统泛民的政党希望留有很多市民和很多的政党认为是要去。我已经发表我的看法。最关键的一点我都说了，在英文文章都讲得很清楚， To stay or to leave, this is not a question。 因为你无论是去和留，其实都很难去改变得到香港的命运。亦都不是说去与留代表是抗争与非抗争。我觉得无论大家怎样看这个临时立法会都好，你要不要加入已经不是重要，已经很难跟1997年的情景相比。现在香港不是可能去透过一个正常选举的议会去处理问题。即使你留在这里，这个议会是不健全；即使你去即离开，这个议会始终是一个垃圾的议会。好，你说全民呼吁去做这个重新去做选举的话呢，完全明白大家的意思是怎样去这样做。但是很简单，你都可以想见得到，香港政府中共政权是不会给一个没有 DQ 的选举给大家的。所以我就说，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要的是什么东西呢？我们要的是什么呢？我们要的就是香港能够启动到全世界各国，越来越多各国对于中国共产党、中国政权实施到他的制裁。这个不是说呼吁人家勾结外国势力要做什么制裁，是 we do something in Hong Kong， 我们在香港做一些事能够使到这个进程加剧。怎样能够使到这个进程加剧，那样东西就是好的东西。在我心目当中，去与留都不及今日9月6号所做的九龙游行的这个尝试咁有效。当然警方是不会批准这次游行，警方直接就会说这个是没有不反对通知书的游行，即是没有经过批准的游行，于是乎就可以大抓捕大拘捕。大家知道9月6号是今日，本来就应该去投票的了，设置了一大堆的投票站。那些投票站拿来做什么呢？拿来做检测 testing。奇怪的就是说呢，你可以一边就做全民除罩的检测，另一方面就可以拒绝举办选举。所以很多的政党甚至无很多的人呢都要求重启选举，还我选举权。天主教的荣休的主教书记陈日君书记，他就很勇敢地样，他都贴了一些纸
在他后面的 background 那里，撤回决定重启选举，就是他的想法。撤回人大要拖延选举一年的决定，重新启动这个选举，是这个看法。即使不是9月6号启动到，也要尽快启动这个选举，就是个中之意。他不能够游行了，年事已高，但仍要发声。他希望呢今天中午大家拿三宝晚餐都好，或者是名顶都好，一分钟表达重启选举的诉求。这些是个中之意。因为做了这个行动之后，是不是达成某一个后果呢？在所不闻。但我就说，我这个行动是不是更有利于争取到国际能够制裁，或者是反制，或者警告中国共产党呢？事实上我们这一今日所做的事，牺牲是值得过呢所谓去留的争议。因为留做不到这个效果，去也都做不到这个效果。去你离开晒，离开晒个议会，讲到最后尾，你会做到一个全世界会制裁中国的效果吗？定话你要求他重启个正常的选举，然之后有300多个人逮捕，这个效果强吗？我认为今日计划游行的效果是远远高于去留的争议。所以我就说，今天很多人牺牲的，我是很痛心的。但是呢，去到夜晚9点为止，289个人被捕，接近300人的被捕，每个都是有血有肉的人，他们不是一个数字，是有血有肉的人。其中270个人是被控告呢非法集结，有三，其中包括三名社民联的成员，包括长毛、梁国雄、陈浩桓、黄浩明，他们都被捕，被控以组织非法游行参与这个被禁的群组的罪责。另外有个女仔播放港独的口号，也同样被拉，之后会不会用这个违反国安法煽动分裂国家政权、煽动分裂国家来 去起诉他呢？我不知道。我只是说这种可怕是我们已经是预算当中，而不是有意外。当我们的抗争在预算当中，但仍然有这么多的人愿意去和平地抗争，去发表他们的政见，去拉出他们的 banner， 在旺角唱愿荣光归香港，在游尖旺角地讲出香港独立唯一出路，这些是他们表见的自由。那下同不同意不紧要，但他没有造成任何人明显而立即的危险，这个言论自由本身就应该受到保障。不是大家喜不喜欢这个言论的内容，而是在于这个言论是本身应该受到保障。但今天香港已经是一个反常的、怪诞的、魔幻的城市。这个魔幻城市里面，我们看到各种古怪的事会出现。人民力量的副主席快必谭德志，他是9月6号早上被搜屋，也都被拘捕，经过律政司司的悉心的这个思考之后呢，就用刑事罪行条例第200章的第10条发表煽动文字，就说他是这个发表言论呢，使到呢大家憎恶藐视这个政府，引起了民众与民众之间的一种反感，来呢告他，说他是发表煽动文字，用一条67暴动时期加强刑罚处罚的方式，当时是对付土共，今日土共执政了，他们是对付争取民主的意见人士。谭德志先生47岁，快必，我希望他平安无事，但同时我都看到中共是经过悉心盘算去这样做，甚至乎他们的声明里面都讲得出，今日未用国安法
煽动颠覆国家政权来控告你，但保留这个权利。可以这么说，任何东西都可以变。即是警察就好像将快必等抗争者放在自己的手上面把玩一样。这个玩物他今天是想用这个刑事罪行条例第十条来告他，目的是什么呢？一，他希望将这个刑事罪行条例形成一个案例，之后同这个国安法呢天衣无缝地嫁接起来。换言之，以后用国安法来解释刑事罪行条例第十条。因为呢我们法律界一直认为呢刑事罪行条例第十条呢是不管这些所谓的言论，因为我们有香港人权法案条例的保障，国际人权公约的保障，去解释第十条。而第十条所谓的发表煽动文字，必须要你对他这些煽动文字的限制符合必要适当和合宜比例原则，即基本上是 proportionality test。 而且违宪审查里面一定会对于第十条有一个呢限缩性，一个限制性的狭隘的一个解释，而不会作个宽泛的民意解释的理解的。但是呢去到国安法6月30号立法之后呢，国安法是凌驾于基本法，亦都凌驾于香港现行所有法律。换言之，我可以咁样讲，香港律政司呢个阴谋就是希望用快必呢单案件嚟成为一个将香港刑事罪行条例国家安全法法化，即是将国家安全法套用嚟解释香港刑事罪行条例嘅一种方式。今日开到第十条呢个口，第一时成套刑法都可以咁样解释。呢、这个就希望用一个中国共产党嘅呢个国家安全法，重新将普通法嘅好多元素洗版嘅一种做法。所以我认为呢，律政司分分钟即系一条黑路走到底，就用呢条刑事罪行条例第十条去告快必嘅。而告快必之后会唔会再加控呢条罪行呢？可能会上诉阶段会，但肯定唔系短期内。换言之，告唔入嘅时候咪转换罪名咯，交叉控罪去处理咯。咁呢样嘢会唔会咁做呢？亦都有可能，要视乎嗰个案件审理过程嘅情况，由香港嘅特区政府行政长官或者是律政司再作决定。这个就是最可怕的地方，所以借快必的案件来将香港的整个制度呢再一次呢完全等大家没有完全用国安法来解释一切的事。及至以后当国安法废除之后呢，你剩下的这一套制度原先已经腐烂了，刑事罪行条例完全都是同2020年6月30号之前的刑事罪行条例完全不同了，它有一个新的解释，这一点是最可怕的地方。所以大家看到这一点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有一个心理准备，未来香港会承受一个相当大的一个冲击。如果你问三权分立已经不存在，这些口水战是没什么大的意义的话，那什么是大意？是他讲这个三权分立论不存在之后，他想做些什么才是大意义？我分析过的了，洗版现有的司法人员的培养、轮选、审查的制度，外籍法官退位和司法复核权缩窄，而要缩窄这个司法复核权，莫过于形成一个案例，将国家安全法的元素导入去刑事罪行条例第十条，以至之后所有的条文来做一个呢凌驾性的解释。而这个就是他精心炮制的快必案，大家要明白。而当然谭德士快必亦都会呢承受一定的苦果，亦都一定的一些不公平的待遇。而我亦都是希望他能够逢凶化吉之余呢，亦都知道即是明白到好多样嘢，我哋一定要面对一个
困厄的环境去做事。我都希望他能够保存自己有用之躯，能够做更多有意义的事，能够贡献回香港的社会。所以我希望快必能够吉人天相，逢凶化吉，是我衷心的愿望。我真的看不到，估不到今年年初跟他和其他的一些拍档一起来台湾官选，我们还有谈有讲，到了今日八个月的时间，可能呢在几年之内都没办法去见到他，但心底里面是相当难受，希望他能够真的逢凶化吉，可以避过这一劫。整体来讲，虽然我不希望，但我可以这么说，整个香港已经变得很不一样。今天的游行争取的无非是三样东西，反对港版国安法，反对延后选举，希望重启选举，以及反对推出健康码。健康码就是新疆的 AI 码，是一个小耳朵，针孔小耳朵，放在你的电话里面，放在你的设施里面，成为监控的工具，成为天朝大国监控所有人的工具。香港就是反对这些这么基本的东西，反对一些会活生生在发生在两年之前在中国大陆发生到的事。这个是习近平领导下的天朝垃圾中华大帝国，希望扩张他的爪牙，霸凌香港所导致的一件事。我们短期内一定承受苦果，所以我们很多年轻人深明大义，他要求的就是攬炒，他要求的就是外国的政府能够对于中国政府有所制衡，甚至无制裁。而因此很多走国际线的朋友亦都受到牢狱之灾，亦都受拘捕，受通缉。所以我在这里看到香港的环境是相当恶劣，很多人走上街头目的的只有一个，就希望呼唤到国际的同道关注香港的问题，不要让香港的问题如一阵风留下了虚无，不可以这样，一定要将中国现在违反人权的问题摆上他们的外交议程里面去处理，至于是什么外交议程交由这些国家去决定。而很显然香港人希望尽快能够看到中国共产党自我毁灭的一天，而这个自我毁灭的一天我相信不会太远，因为看得到他越来越冲向悬崖里面，他自己知道，但他知道这个是他救赎的唯一方法，就是越硬越好，期待呢11月3号之后呢选到个拜登出来呢搞定了，他还在幻想着这件事。所以我想去到11月3号之前呢，起码呢香港人所承受的一种冲击压力是极大。今日截至晚上9点钟为止，289个人被捕，相当是大的一个数目。而我们看到中联办也都在夜晚八点钟发表一个声明，它定性就像六四的时候，四二六社论的时候所说的，一小撮反中乱港分子煽动的非法游行，就是今次9月6号礼拜日的九龙游行。它说中联办坚决支持特区政府和香港警察果断执法，它说国安法已颁布实施，在维护香港国家安全和社会大局的稳定上只有刚性的原则而没有弹性的空间，而对于任何违反国安法的行为都是零容忍，绝不允许香港再乱起来。换言之，中联办是怎样看这件事？一硬到底，绝对不会退。而我觉得他讲的这番话他真的是礼真做的。那你会看到我对整件事的分析呢，可以说是有三方面的。第一呢，就是中国对于香港的打击会加剧，
港府和中國是不會讓步。大家不要抱任何的痴心妄想，認為我們呼籲外國的這些所謂的制裁也好，反制也好，會使到中共會讓步，不會的。OK， 中共讓步是有一些關鍵的情況會讓步，譬如什麼呢？你十二個人現在被捉了去，是吧？有一位律師盧思慧想去一個查這個8964走案，這位四川律師想去見其中一個姓喬的女仔，在深圳市的鹽田看守所，這個經過《蘋果日報》報導的。盧思慧不得其門而入，基本上他見到個鹽田看守所去到那裡了，但是呢人家呢不是叫不得其門而入，應該說有門而入不得，因為那方面的人就說你沒有經過公證，你的律師牌不可以直接入去的，簡直匪夷所思，怎麼可能。而入面的人想見律師不給見，見家屬不給見，接著扔他回去，四川的司法當局要求他備案，簡直匪夷所思。我幫當事人怎麼需要司法局備案，這些是秘密來的，怎麼備案呢？但當然香港是中國現在不講法律的了。換言之，他 當香港十二個人所謂的偷越國境罪或者組織偷越國境罪的人呢，是變成一個想高高捧起來成為一個壞榜樣的方式來重判這些人，甚至不給人去做維權律師。中國經常講維權律師就是幫這十二個人，其實很可悲的一件事。現在唯一救贖之計就是希望呢这个十二个人多啲人关注呢件事，唔好以为大家沉默，大家唔讲呢件事，唔好讲咁多，佢哋就会安全噶啦。错错错，要系成为国际嘅大案要案，成为全世界都关注嘅焦点，首先要香港舆论关注在先。希望呢个情况越捧越高，你就会得到救赎噶啦。當時神宗書的老闆姚文田就因為低調，他老婆決定低調，到現在呢生死未卜。好了，不要說神宗書的老闆，王全璋開始的時候亦都飽受豪贏，但一旦外國開始關注這件事的時候，飯菜都好吃一點，耗人都沒了，但是被他禁閉而且不見天日，甚至是說沒辦法去見李文竹家人，但是起碼不會將他困到死。所以王全璋都說一旦有外國關注的時候，那個獄卒、那個獄警、獄長都跟他說，你就好，你就可以有外國人關注你了，所以你吃得好一點，其他人沒你那麼好，這樣跟他說，可見是有用的。外國關注在這種情況之下有用，但外國關注在中共對付香港的情況是沒有用的，因為很簡單，外國的關注在另一個層面有用，就是打擊中國共產黨這個政權非常有用，但對於短期內能夠使香港的人權扭轉好轉是沒有用的。所以就大家不要期望呢，我們可以有一個方法使到中國共產黨在短期之內收手，這一件事我覺得是不現實。所以我就說大家爭論去留之爭是沒什麼大的意義，反而我們今天做的這個遊行我極度推崇，雖然知其不可而為之，我們知道反對港區國安法他都不會撤回了，反對延後選舉他都不會立刻辦選舉了，反對推出健康碼他照推出來了，但起碼有個大的意義，就成為一個國際新聞。這個國際新聞比你留越去更加重要。你以為你離開了議會成為國際新聞嗎？可能報一報，但那個感覺、那個熱度、外國關注的力量不及9月6日今日近300人被捕只是為了爭取反對港版國安法、反對延後選舉和反對推出健康碼，這三點訴求清晰，而且全世界記者都有看這件事，它都成為一個新的新聞，而這個力量是大，而且之後會有更多的街頭的戰士會做，
这个我极度支持。虽然是知其不可以为之，但有一个很好的好处，很好的效用，就是使外国更加能够对于中国共产党实施应该要实施的措施，来迫使他山穷水尽，迫使他外国的党官的党产逐步逐步被冻结充公，甚至乎他们的屋企人贪赃枉法的人被囚禁。这件事很重要，涉及的不只是共产党的官员，甚至乎香港的警察，香港的一些高级的官员分分钟都会留获。你看得到趋势就这样打，而香港人做的事正是他不去去这个是镇压这些游行示威，绝对没有这样效果。哪一个真的导致到，哪个真的导致到煽动颠覆国家政权呢？哪个真的勾结外国势力？就是香港警察。如果香港警察不镇压的话，香港警察不是大抓捕的话，香港警察文明一点去处理的问题，疏导民怨的话，根本不会发生这样的事。几多个人都是用和平示威去处理问题，在这里叫香港独立唯一出路也好，在这里唱愿荣光归香港也好，犯得着你吗？美国日日都有人叫加州独立、德州独立的啦，又犯得着美国吗？苏格兰每日都讲独立的啦，亦都有人讲独立，唔拉晒佢哋咩？直布罗陀有人想独立啦，有冇拉晒佢哋啊？全世界几多地方想要独立嘅，都冇人拉啦。点解中国会拉？因为佢系个天朝大国，佢要将全中国同埋佢嘅所有朝贡体系食咗落肚嘅地方，用胃酸嚟溶咗佢。而家就系咁样对付香港，而佢旁边嘅国家就视为佢嘅藩属国、朝贡国去看待。对台湾，佢觉得佢系食咗落肚嘅粒嘢，但系当然事实上唔系咁啦。佢对韩国、对蒙古、对尼泊尔、对不丹、对缅甸、泰国、越南、菲律宾，全部都用朝贡国嘅方式睇一件事。一带一路就系佢朝贡国嘅延伸界，所以睇到由始至终。这些炎黄的垃圾五千年是没有变过他的思维模式的。他们这帮人，共产党执政的这帮人，全部都是华夏正统论、道统论的一个崇拜者，天朝体系、朝贡体系的热衷的一个人，所以相当可怕。今时今日去到这样的局面了，怎么办呢？短期内是没什么符合的，所以我们进入到第二点。第一点就是中国的打压会加剧，不会让步。第二点就是香港人心是没有死到。在所谓三条的路线，所谓的议会、街头、国际这三条阵线里面，街头和国际现在成为了重点。议会从来都是一条辅助的线，一条虚线，甚至无而家是望之而不得的一条线。即使你有一个正常的选举，有正常的选举，即使一个选举都不会正常啦。就算你叫重启选举，你都不会重启了一个没有 DQ 的选举啦。那你说议会的路线，你是一定要有一个没有 DQ 选举之下，你才会有一条所谓议会的路线出来。否则呢，剩下那班永远都会有可能沦为忠诚反对派的嘛。所以我们没有必要争论所谓抗争派、妥协派、所谓泛民本土在这件事上面。我本身不是泛民的人，我本身我觉得我很支持本土派的力量，但我觉得这件事上面无谓去争拗的，因为争拗来是没有结果的。没有结果是因为呢，共产党控制了所有的制度，你争取的结果就是说可以促成到整个大局的改变，而大局的改变就是于你的街头与国际的这条路线。所以不要再去争论去留了，我们可以用街头来呼唤重启一个正常的选举，没有 DQ 的选举，甚至没有真普选、真自治，都可以呢
提上街头的日程，唔紧要噶。但我哋最紧要就系话，因为承受呢个牺牲与苦果，外国同道睇得到，而之后对中国共产党实施凌厉嘅一击、凌迟嘅一击、凌迟嘅多击去处理呢个问题。呢一个就系我哋香港人做紧嘅嘢啊嘛。所以好多嘅主张、好多嘅做法，我希望香港人能够明白到咁样嘅大局，去从事佢嘅抗争嘅运动。如果承受唔到咁大嘅苦果嘅，一系就转进地下去做净水心流嘅工作。你睇下，譬如话有好多人希望咧喺一个展开一个香港前途嘅大辩论，一个相当和理非嘅做法。戴耀廷未必一定走上街头去承受同警察嘅互相嘅对峙，甚至乎俾你上手带，佢都冇咁样做。但系佢做个好有意义嘅工作 ，Project Nazareth， 希望咧能够做到呢一个方式，启动大家对于香港未来命运与前途嘅大讨论。呢一个系值得做，但要静水深流，甚至无系要默默喺唔同嘅社区度一个个咁样组织起嚟做一件事，唔好等到香港人嘅元气削弱咗，香港已死。回不到过去了，回不到 Mark 哥的时代了，但是即是英雄本色的时代、这个倚天屠龙剑的时代，甚至无周星驰的年代不复见的了。我们要的是什么呢？是重新在愿荣光归香港之后，慢慢培育起香港的人的元气回来。那是海外的很多香港人去到那边成为他们的新住民，也都希望做好这方面的工作，包括我在内。这一方面也都是大家需要很努力去认真地去做。我近几天见了很多一些在台湾不同地方的一些香港人，觉得他们的做的生意，或者是他们的对于抗争运动的热诚，是远远超乎我原来的想象。我也都可以这么讲，是远远比在加拿大、美国、澳洲，甚至乎很多不同的国家，他们的密度，他们那种人的一种热诚 passion 高很多。高到什么程度呢？卖个关子，迟些另一节再跟大家讲。但可以这么讲，他们那种热诚是相当稳定，而且他们做的生意本身是相当有热诚，既能够赚到钱，也能够聚到很多的一些同道一起合作和努力。我也很开心跟他们成为很好的一个朋友。而在现在情况之下，香港人生不死，但香港的牺牲会大，因为第一点和第二点加起来，中共的打压不会退嘛，香港也都不会退，因为人生不死，两个就好像火车对撞一样，两个火车对撞的情况之下，香港人牺牲一定很大，因为我告诉你，对撞的结果就是说，共产党不退，香港人也都不会退，但我们是没有持枪权，没有美国宪法第二修正案，没有人可以用枪，合法持有枪来对抗警察，警察有枪有棍有他们的武力，仲有国安机关，仲有国家安全法，所以我告诉大家，基本上现在不好得退，一定是对撞的。对撞的情况之下，香港人牺牲很大。但这个牺牲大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找到一个方式，就是说我们牺牲是有价值的。不是说你牺牲没有价值就是没有道义， No。 但我觉得既要有道义也有价值，实际的用处。而我觉得今日9月6号是有好实际的用处的。点解我咁讲呢？因为第三点，外国开始起嚟啦。美国不在话下㗎啦。美国就係话呢，通过咗香港嘅自治法案、香港人权法案下等等之后呢，你会睇到基本上对香港嘅支援係从来都摆上喺美中对峙新冷战嘅一个重要嘅棋子，重要的筹码。
这个毫无疑问，而且这个筹码会不断被利用，不断加剧，还有很多筹码给他玩。近期有内蒙古的问题，又有华为之外中芯国际的问题，又有花木兰的问题，稍后我们迟些会讲到这些。正因为这一系列的问题逐个逐个可以玩，但有一点你要给到一个 point， 给到美国或者给到其他国家觉得哎，即刻拿来用，同埋唔会预期失效嘅嘢。今日9月6号近300嘅被捕，一定係会成为美国即係政府睇得好重嘅一件事。唔止係美国政府，五眼联盟都係美加澳纽英国都係咁样。唔止係五眼联盟，欧盟再次站起来了。咁大家批评德国，包括我所来批评德国好耐。但我睇到基民盟、基社民嘅一个共同嘅声明已经发出嚟，係关注香港嘅问题。跟住呢成为咗欧盟嘅轮任主席国嘅德国，你睇到佢嘅外长 Heiko Maas 马斯亦都开始讲咗一句好重要嘅话。佢同王毅有好多嘅冲突，事源就因为捷克嘅议长韦德齐访问台湾，一石激起千重浪，导致到中国外长王毅访问欧洲五个国家，包括咗譬如有法国啦、荷兰啦、意大利啦、德国啦等等国家嘅时候咧，出现到好多各个国家针对佢嘅事情。荷兰亦都系摆佢哋入边，即系好多国家针对佢嘅事情。咁针对佢啲乜嘢咧？就因为佢讲过话，捷克咁样做系与14亿中国人民为敌。他必须要付出惨重的代价。这一句话是激起了很多人的反感，因为捷克是欧盟国家，而德国一个欧盟里面最大的最有分量的国家，他是轮任主席国，一定要罩一些小的。于是乎 Heiko Maas 都说了，我一定要罩捷克了，一定要抗议你中国了。跟着用香港问题开始讲话，他说呢促请撤回港版国安法，停止以政见为理由作出筛选的立法会选举，而尽快恢复立法会选举，停止阻碍立法会选举，而欧盟可能会实施制裁去对抗中国。这个是前所未有欧盟发出的强烈信息，虽然未到位啊，即是嘴炮阶段啊，未到位啊，但是我们不可以无视欧盟的这种变化。这种变化是点点滴滴累积而成。你会看看譬如当年即是两年之前美国开始的第一阶段的贸易战的时候，也都是点点滴滴累积而成的一个贸易战的氛围。我希望大家明白欧洲这一次的转变是一点都不简单。在这么多的方面你看得到中国、香港同埋国际呢三样嘢嘅话咧，正系向住对国际制裁中国有利嘅方向变化，而中国亦都因为国际制裁中国有利，会更加加强打压香港，而更加加强打压香港嘅时候咧，香港人都会反抗，反抗嘅时候会导致到咧国际更加制裁中共有利，即系对更加制裁中共，所以就话。香港人反抗这个撞针呢是不可以停，因为停的时候呢国际对于中国的施压就没有着力点了，所以就说香港人的反抗是关键。所以我觉得很多人今天9月6号在香港去做这件事，我觉得是牺牲自己成全同道同伴兄弟手足和下一代和下下一代的香港人，你们的牺牲是不会白费。我不知道这条隧道还有多久才到尽头，但我可以告诉你，大历史不会萎缩，德不孤必有邻，香港人始终会有光复香港的一天。我相信这条路香港人会继续走下去。